大家好，我是徐月梅。这次爬虫公园爬爬四级的总召集人月梅，今天要来访问百忙之中的何市长。何干民市长，我们现在在竹北的市公所，我们想要知道这个亲子市集的特色呢？那这里面我们会有很多亲子相关的 DIY 的一些活动来进行，让我们亲子之间爸爸妈妈或者奶奶跟孙子爷爷跟孙子之间的关系能够联系得更紧密，然后也借由这个机会能够出来跟我们的左右邻居我们的市民朋友，大家能够有多做一些的互动。这样的光明商圈看起来就觉得真的很有特色。那市长就是对亲子活动真的是很热衷，有没有自己内心有没有什么希望跟竹北市民所期待的呢？竹北市的这个新生儿非常的多，所以小孩子一直在成长。那么我们也希望说这个活动能够就是用一个持续的，能够结合我们的光明商圈、我们的爬虫公园，甚至还结合到我们的文化公园，就是我们之前的水质公园。哇，我们真的很谢谢何干民何市长在百忙之中今天还可以抽空接受我们的访问。那我们也期待这个爬虫公园里面的爬爬亲子市集可以成功。